现在这边呢是，应该算新竹的新埔，然后我们在看的地方是海边的美景，它是就是台湾最离有一个台湾的就是台铁火车站，然后离海边最近的一个就是车站，然后我今天是过来看海的，看那边还可以看到通宵的几只就是漂亮的那个风力发电。然后非常的长，然后这边也有一个小湖，然后跟台铁的就是介绍的东西，然后我们慢慢走向观海亭的部分。就是今天就是特别过来这边看一下海，就觉得啊，这老天爷太好了，给我个好天气，好开心。